巴铁师傅简直是丧心病狂，骨科医生才用的接骨方法被他们用到了拼接半轴上，将断裂的半轴用爆箍捆起来，在断裂处进行打孔操作，利用铆钉将两节半轴固定在一起。仅通过简单的焊接车销过后，半轴就被他修复得跟新的一样，不得不佩服巴铁师傅的才华。而眼前这根半轴就是今天要维修的主角，乍一看我还以为是根木头呢，断裂成这个鬼样子，看来胶水是粘不住的，只能通过焊接将其维修。维修前，师傅将半轴固定在车床上，先套上2个爆箍，然后将2段半轴对其组装，拧紧爆箍将2节半轴固定在一起，但拼接处的裂缝看起来还是很明显的。为了让裂缝更加贴合，师傅用角磨机磨去了多余的边角，再次利用爆箍将2段紧密结合。经过这番精心的打磨和调整，2段半轴结合的还是很不错的。随后启动车床，确保半轴整体同心度没有问题。紧接着师傅使用电焊进行了简易的焊接，点焊之后2段半轴暂时性的变成了一根，这时候就不再需要爆箍了，因为它的主要作用是在修理前定位半轴的。接着师傅用钢针在接缝处的轴面上做了3个标记，这3个标记是为了接下来的打孔准备的。师傅用台钻在标记的位置上进行打孔，确保孔位能嵌入铆钉承受连接时的力量，这样半轴上就有了3个完美对穿的孔位。钻完孔后，师傅换上了更大的钻头，以便在孔位上打出斜坡面。这样做的目的是为了安装铆钉时，钉帽能够被完全覆盖住。由于没有合适的铆钉可用，师傅测量了孔位的尺寸，然后找来一根废弃的螺栓对其进行加工。这就显示了巴基斯坦师傅的聪明才智，他们能够从废旧物品中挖掘出剩余价值，甚至让一根螺栓在余生中还能与半轴发生联系。在师傅精细的车销下，3根铆钉很快就准备好了，这样就可以进行下一步的拼接工作。接下来师傅用小锤敲击，将3根铆钉逐一敲入半轴中，随着铆钉的植入，裂缝明显变得更紧密，几乎看不出明显的间隙。但是仅靠铆钉固定的强度是不够的，因此师傅在裂缝处进一步打磨出一个斜坡形的坡口，以增加焊接时的接触面积，从而提高焊接的牢固性。打磨好坡口后，师傅将半轴固定在车床上，开始进行精细的焊接工作。为了确保焊接质量，每焊一层后都会停下来，用工具敲掉表面的焊渣。这样做不仅可以释放应力，还能防止焊缝中夹杂杂质。焊接完成后，为了使焊接区域看起来更加美观，师傅还用车刀将突出的焊缝车销平整。这个过程其实挺简单，师傅凭借感觉就可以的感觉，很快就把不平整的部分车销得整整齐齐。这样一来，原本断成2节的半轴便以一种特殊的方式被彻底修复。你觉得巴铁师傅的技术怎么样呢？如果有10分，你能给他多少分？